这是华罗庚75年的生命历程中最后的留影。当时华罗庚正在日本东京大学做报告，这天是1985年6月12日。在前一天的晚上，华罗庚用颤抖的手为演讲做准备，但他只写了500个字就写不下去了。接着他口述了演讲提纲。华罗庚的一生很少回顾过去，但这一次他报告的内容却是回顾自己从1950年回国以后所做的工作。谁也不曾想到，这时距离他生命的终点已不到20个小时。第二天下午2点，离他最后的演讲只有2个小时了。华罗庚来到了日本学士院，在这里留下了他最后的手记，祝两国科学交流日益繁荣。然后华罗庚来到会场，登台开始讲演，讲得非常好。基本是把他这一生的工作做了一个大总结，讲完了大家掌声都鼓了，送花的人献花的人拿着花已经快到讲台了，他人呢已经回到轮椅上了，在这时候已经坐轮椅，我们好好倒下，他都已经坐下了。演讲从下午4点12分开始，48分钟后有人拍下了这张照片，仅仅又过了13分钟，他突然倒下了，是永远的倒下了。1950年，华罗庚回到新生的祖国，回到了清华园。他以一个世界著名的数学家的身份走上了清华的讲台，受到了清华师生的热烈欢迎。他讲授的是最新的研究成果，典型群论。就一句话，解放区的天是明朗的天，这个感觉很特殊。那时候的回来以后，他也是很高兴的，是一直是想着怎么把我们数学搞，这个国家的数学搞上去。这时的华罗庚看到了一个前所未有的宽广天地。他给苏联友人写信道：我非常高兴地告诉你，我已辞去我在美国伊利诺大学的教授职务，现在你在我的祖国服务了，我又重新担当起了中国北京的清华大学教授职务。华老回国之后呢，想为国家为祖国多做些事情，这点他从来没有忘记。刚刚成立的新中国百废待兴，1952年中国科学院的数学研究所在清华大学的这所小楼里成立，华罗庚被任命为所长。数学所几乎囊括了当时中国包括苏步青等在内的全部数学人才。后来数学所分出力学研究所和计算技术研究所，华罗庚兼任了计算技术研究所的第一任所长。从这里造出了中国第一台计算机，为新中国的两弹一星事业做出重大贡献。华罗庚也被誉为两弹一星的元勋。华罗庚领导的数学研究所是开放的，全国各地的学者都可以到这里访问学习，开展各类研究。一年中接受了100多名访问学者，全国各高校的科研教学骨干不断来这里参加数学的讨论班、讲习班，接受培训。华罗庚用这样的方式推动和影响了中国的数学事业。他有句话，肝为人梯，就是走，你踩着这个梯子，你踩着我肩膀爬上去，这样。他是确实讲过这句话，是肝为人梯。毛主席曾经见过他一次，而且跟他讲你要为我们多培养一点科学家。主席在接见他时候讲过，你也是贫苦人出身，
要为国家多培养一些人。这句话呢，应该说，华老师记得很清楚，很清楚。而且应该说，他也是真这么做的，真这么做的。1956年的一天，华罗庚收到一封署名为陈景润的群众来信，信实际是一份关于塔内问题的论文。信中直言不讳地说，他精读了华罗庚的堆垒素数论，觉得其中有关塔内问题还有改进余地，并提出具体的意见。华老挺高兴的，开了一个会，请他来做报告。就像当年的华罗庚一样，陈景润也是一个数学系图书馆的管理员，只是不在清华，在厦门大学。华罗庚马上邀请陈景润参加全国数学论文报告会，并让他在会上做了学术报告。历史就是这样的巧合。当年熊庆来对华罗庚的知遇，被原本不走样的演绎在他与陈景润之间。陈景润就是这样来到北京，进入了数学研究所。10年后，陈景润完成了哥德巴赫猜想，登上了数学王国的顶峰。1956年1月20日，《中国青年报》上发表了华罗庚的文章，写给向科学堡垒进攻的青年们。站在数学顶峰的华罗庚，十分迫切地盼望把自己的专长早日交给青年们，把教好青年作为对社会主义的具体贡献。他确实解放之后，比任何一个中国的华裔数学家培养的人更多。然而天有不测风云，1957年，他成了反右运动中数学所重点批判对象。虽然他没有被划为右派，但在数学界，一个普遍的说法，华罗庚是一个漏华右派分子。57年反右的时候，差点当成右派，然后到59年的时候呢，反右倾的时候，也是做一个重点。甚至于到了62年四清的时候，有些人还要把它作为四清运动重点。时事的变化，华罗庚再也难以全心投入数学研究了。1958年，大跃进开始了。这数学怎么大跃进？华老这个是就不同意这样的做法。作为一个科学家，他内心清楚当时大跃进的提法是反科学的，但他已不可能再发表任何不同的意见。在这个让中国人难以忘记的1958年，华罗庚在数学所实际上已身处逆境，所长的职务已有名无实，成了被批判的对象。1958年是一个火红的年代，在大跃进的形势下，许多科学家纷纷走出研究所，到实际生产中找课题。像华罗庚这样出身贫苦，是真心希望自己深奥的学术能为工农业生产生活直接服务的。他是作为一个毛主席亲自对他有所期待的一个人，他当然希望自己能够做带个头了。但华罗庚的专长是数论、多复变函数论、矩阵几何等等，这些高深的数学理论怎样去和工农业生产直接相联系呢？他在知识分子要理论联系实际的问题上陷入了深深苦恼。华罗庚发出了这样的感慨：大道如青天，独我不得出。华罗庚开始从每一个数学分支里分析，尝试用数学解决实际中的问题。以华罗庚的品格，他是真心期盼着自己的数学能在国民经济部门中普及使用，提高经济效益。如能这样，便是一幅壮丽的图景。三线期间呢，他参加了一个战士的追悼会。这个追悼会呢，就是一个战士
为了一个爆破面的成功啊，自己牺牲了。说这个话的气也非常大，他说为什么不能够在生产铝管过程当中让它的质量100%成功？他就讲了道道工序要搞优选。华罗庚的统筹法和优选法就是这样被逼出来的，但它是伟大的。统筹主要是抓主要矛盾的。我父亲实际讲的就是一个有意思的事儿。他说刚开始的时候起床以后第一件事我就上厕所，上完厕所回来做开水，做开水以后喝茶，就泡茶喝。他说现在我不然，我一起来把开壶往炉上一顿，我上厕所去，厕所回来以后水开了正好泡茶喝。他这是省很多时间。他不叫选优法，他叫优选法，是指什么？是指你做实验的方法能不能用最少的次数达到你的最佳效果。他讲的这些方法呢，不是像在大学里给我们讲课那样，不是讲的理论这部讲的理论这部，而是就是讲的呢，就这个方法是个什么，而且怎么去用，而且他会举大量的案例。1965年6月6日，《人民日报》以整版的篇幅发表了华罗庚的统筹方法评话。几天以后，毛泽东复函华罗庚。你现在奋发有为，不为个人而为人民服务，十分欢迎。我们推广的只是推广了统筹方法、优先法，实际上呢，他还准备了其他的方法，包括了像大运输、大统筹、大系统等等的。他一共呢有10个方法是准备要形成一个体系这么去做的。优先法、统筹法刚刚只是个开始。但是呢，他觉得从这个两个方面开始呢，可能是最合适的。我们为什么叫优选法呢？就是选还有优，反正这个选这个早。他在中国人那个火热的、大干快上的、盲目多于理性的年代里，注入了科学成分；在一个文化水平还不高的社会中，注入了数学的理性的因子。在以后的20年里，华罗庚带领几个年轻人在中国推广统筹法和优选法。他所做的工作是向千千万万的人普及数学。事实上，这也是中国的文明史上第一次有那么多的人运用数学的方法解决实际问题。在华罗庚推广双法一年以后，文化大革命开始了。顺邦之类的人吧，就发话了，就说华老啊带着一批人是到全国去游山玩水。华老听了过后啊，当然很生气了，就你说别人游山玩水，带着游山玩水可以，你说我了山了，我哪能玩得水呀、因为腿疾，华罗庚缺少运动，也因为这样那样的攻击与干扰，华罗庚的身心疲惫，他的心脏开始出问题。在普及双法的路上，他曾2次心脏病发作。他心脏啊多次心肌梗死，经常不行就要吸氧。他是呢在这种状况下带着我们去推广，应该说他不顾了自身的生命安全，在第一线上奋斗。他没有料到，此时一个阴谋正向他袭来。有一天晚上，陈景润呢拎着两个暖壶跑到我住的地方，我就帮他去烧水。他说不是来烧水，他说我不是没有水了，他说为了怕别人看见我到你这里来。他说池清刚刚找完他，说呢让他揭发华罗庚教授，是他偷了华罗庚教授偷了陈景润成果自己发表的。我一听吓我一跳。这是华罗庚在抗日战争期间写的一本专著，至今仍是世界数学王国里的经典之作。当年陈景润撰文指出华罗庚的堆垒素数论有改进的余地，华罗庚很是高兴，再版之时吸收了陈景润的意见，做了改进。
然而，在那个可以指鹿为马、颠倒黑白的年代，华罗庚被指责为剽窃。陈景润呢，他说没有这回事。临走的时候呢，陈景润跟我说，他说你告诉华老，华老永远是我的老师。华罗庚数学的成就，可以说几乎涵盖了数学的全部领域。他是一个无法比拟的勤奋而有良知的数学家。诬陷华罗庚剽窃别人的数学成果，无疑是对他最大的侮辱。但华罗庚平静如水，如同那个时代很多知识分子共同的命运。华罗庚在文革中被揪回数学所批斗，要他的学生有一个联合发言，把他几个学生抓得来，要联合发言。在那个时候的政治压力，就文革初期之下的话呢，也没有人敢不发言。当时的话呢，就是推我出来发言。在文革中，这实在是一件小事，但对于华罗庚和王源，却都是天大的事。事实上，王源是华罗庚最心爱、关系最密切的弟子。他的这个道德观点，学生对老师的话，就好像是儿子对父母一样的，应该是很尊敬、很孝顺。这种事情是不能允许的。他自己也是一个帮人。可以想象，华罗庚内心的难受，王源的心中也一直是无限的愧疚。华罗庚三年没有与王源讲过话，但在以后的岁月中，他从未提起过这件事。华罗庚去世后，王源为自己的恩师写了这本无可替代的传记。华罗庚虽然有毛主席、周总理的保护，但他的命运依然不容乐观。他的家被查抄过三次，研究手稿被盗，大女儿身陷囹圄，大女婿被迫害致死，以至于妻子一听到高音喇叭播放揪斗人的口号就心惊肉跳。只要华罗庚外出，他就以为他再也回不来了。我们家里全散了，我妈妈也是担心他出事儿，所以说的这事情。这时华罗庚唯一能做的，就是拖着残疾的腿和多病的心脏，以一个大数学家的声望到人民群众中生产一线，推广双法。自1965年算起到他去世，用了整整20个春秋寒暑，他走遍了祖国内地26个省份，行程超过20万公里，数以百万计的人得以聆听他的教诲，无以计数的人参加实践。反正在家里他也是经常说了，我的现在是时间有限的，就是不是说以年算，也不是以月算的，以日算的，甚至他说是以小时算的，所以他的时间很宝贵。你要叫他休息，他说我要休息，我不是做不出事情来了，所以你们不要老叫我休息，我的时间没有多少了，要抓紧来做。反正身体也是不会一天比一天好，只会一天比一天坏，反正他就是经常说的话。这是一张华罗庚演讲的海报。从海报上我们知道，华罗庚那次演讲的题目叫为百万人的数学。这是1979年10月8日，华罗庚应英国数学界邀请，在伯明翰大学的一次演讲。确定为百万人的数学这个题目，体现了英国数学界对他的统筹法和优选法的评价。教授们也把我围住说，那你们肯定赚了很多钱，因为华教授做了这么多的工作啊。我老实讲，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说了。后来华老过来，他说我没想到他会说，他说确实我赚了很多钱，但是钱呢不在我的口袋里面，是在我们国家的口袋里，是在人民的口袋里面。大家听了都笑起来了。那次欧洲之行是他文革以后的第一次出访，这时世界的目光已等待了他30年，华罗庚也已步入生命的晚年。但也有人问他，你这个回到中国去
这样的一个条件，你后悔不后悔？何老师，我不后悔。他寺院有句话经常讲的就是，我有一笔账，天下人不会算。东西方都有人在问，如果华罗庚没有在1950年回国，如果华罗庚坚持纯数学的研究，如果给华罗庚的条件稍微再好一点，历史将会怎样？美国数学史家贝特曼的研究得出了这样的结论：华罗庚一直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第一流的科学巨人之一，像爱因斯坦在美国一样，最后成为本国传奇式的科学家。如果他留在西方，他将可能完成更多的个人研究计划。然而，如果这样做，他就不可能如他最后30年所做的，在中国发展数学及其应用中起到中心作用。时针指向了1985年，华罗庚的生命在这一年画上句号。6月，他接受日本亚洲协会的邀请，到东京大学做学术报告。出访前夕，华罗庚在家人陪同下又一次来到清华园。他在清华园的每一个门口都驻足停留。清华有他的恩师熊庆来，有他的挚友闻一多。华罗庚21岁来到清华，清华是他的血脉所系，但谁也没想到，这是华罗庚最后的道别。几天后，他出访日本。他在这样一个学术讲台上报告自己回国后35年的历程。我在台下，他讲课的那个姿态啊，已经和我在60年代当他学生在大学上课的一种这个重现。一开始呢是把西装脱了，后来把而且讲的时候后来把领带也去掉了，从轮椅站起来。拿着拐棒在讲台上站着讲，讲得高兴呢、啊、他不是有 PPT 吗，拿着拐杖当教鞭。当掌声响起来的时候，一位日本的女数学家向他献花，然而他还没来得及接过鲜花，人却已经倒下了。今天的我们一直在叩问，华罗庚为什么要在这样一个世界性的学术场合做这样一个特殊的报告？答案或许有多种，但一个事实是，他用自己生命中最后的一点力量，在一个庄严的讲台上，以华罗庚的方式告知这个世界，他生命的最后35年是值得的，是有价值的，因为那是他自己的祖国。Thank you.